1096的标题是科马吉，这是大雄小名，是后来吉尼对他的称呼。飞叶是在森林中与吉娃玩抢遗址后尾输掉的索隆。这个飞叶的重点不是索隆输掉了，而是自己走进森林的索隆吧。开头补充三个游戏规则，目标托兔有100000人，其中有超稀有托兔13名，分数10000点，150名稀有托兔，没有说几分，一张秒杀可以获得加成，猎人有200名，狩猎时间是3个礼拜，优胜者可以获得奖品，后面能知道是海贼岛的宝物。目前能知道宝物中有鱼果实、青龙与肉球果实，稀有程度怎么选的没讲，但现在大雄的把干尼亚就很像是稀有以上。因为约翰克夫刚见到大雄的时候有讲一句很重要的话，他对大雄说，你就是那个受瞩目的把干尼亚吗？对都是奴隶来说，哪有什么瞩目不瞩目，他应该是说大雄的追杀稀有点数。接着我们看到神之骑士团全出动，画面中看到的人有12人，之前龙跟我们介绍的时候只有9人剪影，可能当时老师还没有想好人数。这边跟我导有机会讨论结果，其中有一个人在出动前喊的冠军奖杯是我们曼曼雅家族的，这个家族等一下再讨论。天龙人一共有19家族，这里会说为了家族而战，神之骑士会不会是各家族的代表强者？所以其实神之骑士也不是自己看到的12人，而是一共19人哦。在这里提到了曼曼雅家族，这是新提到的天龙人，目前知道的家族已经有9个。很快念过去，曼曼雅、费加兰多、东基霍特、马格斯、杰伊加鲁西亚、伊藏巴隆、谢帕多、托普马、内罗纳。神之骑士的嘎林格在出发前，他说了一句非常让人在意的话，他说 Mideiro Kotomodachi， 他是对自己的孩子说话，也就是红发。红发当时在神之谷作者已经讲过，因为罗杰就是在神之谷捡到红发的。但仔细注意到这句话，他是说 Kotomodachi， 也就是说嘎林格的孩子不只有红发一个人。那这个是谁我们先不讨论，目前的资讯还太少。我想讲的是，当时罗杰是在宝箱中开出红发的，罗杰会去拿的宝箱绝对只有天龙人的那6个，但里面打开的却是红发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跟老杰会讨论。提到说后来神之谷就是一场混战，身为父亲的嘎林格一定会想要保护孩子，所以他在紧急时刻把红发放进宝箱中，结果后来刚好被罗杰拿走。如果是这样，那又提供了一个重要的讯息，嘎林格获得了替换宝箱内容物的那颗恶魔果实。那这样符合作者不久前的暗示，神之骑士团的成员都是恶魔果实能力者。海伦这边卡普在知道罗杰前往后也出动，另一边洛克斯海贼团也出动来到伊万科夫这里，他们在想办法活下去，只要抢走天龙宝箱中的恶魔果实就有机会逃走。这里有提到是基尼把肖丽传到岛外，所以罗杰还有洛克斯他们才会来，他说是2个礼拜前，那这样才合理大家可以到这里的时间。话说大雄背后被健身好像没事一样，作者真的很强调把甘尼亚的身体能力，他的背后还可以看到一个准心图案，其他奴隶也有。天龙人真的有够恶心，为了杀人在奴隶背后画上那样的图案。罗杰、洛克斯双方海贼团还有卡普来到。话说罗杰这个画面还有前面的卡普，他们两个的样子根本就是40岁鲁夫还有艾斯。我们能看到牛霸也是洛克斯的成员，这里是说他的本名格罗林奥萨。他以前有说是因为相思病才离开，也就是说洛克斯中有他的爱人。从他的对话来看，这个人好像是白胡子，他把巴金视为对手，我们可以知道是他输了，因为后来白胡子是跟巴金在一起。这里罗杰有讲一句，已经1年了，这一年我到底是用怎样的心境度过。神之谷实验室在38年前，1年前39年前是罗杰抵达水仙星岛，他会这样讲是因为他发现水仙星岛不是拉夫特感到失望，他会这么兴奋的冲来这里，也就是说神之谷中有关于最终之岛的线索。我国党有机会讨论这到底是什么。前面我们可以知道洛克斯会来，原因是因为天龙人干走了他们的宝物，他们要把东西抢回来。虽然如果是本人好像无视目的跑去玩其他的了，那金尼把这件事情传出去大概是最可以吸引人来的方法。从他的对话来看，他也确实知道里面有什么果实，只是他只说了2颗可以帮助他们逃走的果实。罗杰一定是接收到一样的讯息，难道果实当中有跟最终之岛相关的线索？比如说可以理解所有文字的超能系，因为罗杰在那之后就很想知道历史本文的内容，至少目前就有像是贝加帕克那样的果实。其余消息像是天龙人，罗杰没有理由找天龙人，找洛克斯也绝对不对，因为罗杰在来之前根本不可能知道洛克斯会来，奴隶中的重要人物也不可能，因为罗杰行动前旁人有说这件事情可不是罗杰的特权。那这句话只有果实比较有可能，因为宝箱有6个，而且作者也说罗杰在神之谷抢了一个宝箱，但谁知道里面那个会是红发。那我再跟我好基友聊说，这会不会就是神之谷被消失的原因？
因为政府不能让这种东西外流出去。其实最近在猎人协会开始说起了一个讨论，就是恐怖三维帆船会不会是神之谷的遗址。恐怖三维帆船原本是在西海的岛屿，后来被摩利亚改造成世界上最大的这一船。最近我们知道神之谷就在西海，这可能是被伊姆用古代兵器毁掉剩下的岛屿残骸。摩利亚僵尸中有洛克斯的成员，还有星眼大雄的回忆中，在前一话我们知道那就是大雄在神之谷的回忆。注意到那个回忆中出现跟恐怖三维帆船上一样的建筑物，雷昂大雄他们偷果实的过程，青龙被大妈抢走这点之前就知道。另一边撒旦也前来阻止，但大雄在那之前成功吃下果实。可以注意到撒旦外表跟现在一样，还有他们的对话，大雄提到他想要跟尼卡扬去救人，然后撒旦就回他说，所以你们巴甘尼亚才应该消失。他说这句话让我想要香朵拉，巴甘尼亚因为信仰尼卡被消失，香朵拉在800年前被灭亡，他们也是信仰太阳神。我想这应该不是单纯只是信仰，这些种族的过去一定都是站在尼卡那边，才有可能被政府消失。事件后来到首都北，新闻只写到英雄卡普的事情，其他都没写到。话说战国说的卡普保护天龙这件事情根本就没有，这只是战国对外的说法。从这一话就能知道，卡普在知道洛克斯要去神之谷后，他的态度完全就是这是天龙人自己要搞事，他们活该。卡普之所以会去神之谷，是因为罗杰的关系。后面最终看到伊万科夫、大雄、基尼，他们都成功逃出来了。不只是逃出来，大雄还用他的能力救了岛上500人。这里伊万科夫称他为解放之手，太阳神尼卡被称为解放的战士。这是不是暗示什么？巴甘尼亚在过去是尼卡的左右手吗？说起来，两年前鲁夫他们也去的是被大雄救了，伊万科夫要出海去了。最后他跟大雄道别，大雄对他说：“我一辈子都不会忘了你的脸。”为什么他要讲脸？这可不是因为他的脸很大一个，这是作者为了对应顶上战争大雄被改造。忘了伊万科夫，然后对对方攻击。那时候伊万科夫就对大雄大喊说：“你难道忘了我的脸吗？”这边的安排是合理的，因为后来大雄会变成国王，所以他必须待在这里。伊万科夫离开是为了去遇到龙，这样革命军才可以顺利成立。这里有两个人对大雄丢石头，虽然基尼很凶打爆对方，但大雄却是向对方示好，还用能力治好了对方的伤，这是一个伏笔。后来这两个人变成大雄的好友，为什么能知道？因为这两个人后来变成玻璃海贼团的成员，连心。厚嘴唇、戴帽子、吊带裤以及胸脸的字样，这些特征都对得上。第一个人我懒得找了，他比较边缘，不仔细看根本不会注意到。你们可以去翻原作，头毛只有一撮的那个就是了。其实作者好像一直都有这么想，如果你们仔细看就会发现，这个大叔一直是海贼团中最照顾波尼的人，必定是大雄的女儿。这两个人应该是不放心一起跟来了。